天才医生的陨落只需要一场简单的医闹。这只手曾经为15000多名患者带去了光明，但如今却连拿起手术刀都成了奢望。哎呀，不能来呀，这个太难受了。他就是被暴力医闹毁掉的中国天才医生陶勇，夸他是天才反倒是对他不懈奋斗的亵渎。他17岁考入北大，25岁拿到北大医学硕士，27岁拿到了博士学位，35岁就成为了博士生导师和北京三甲医院的眼科主任医师。他发表过57篇 SCI 论文，获得过3项国家专利，同时还是国内极少数能完成葡萄膜炎手术的眼科医生。葡萄膜炎可以说是里头最复杂的一种，千变万化，因为一个葡萄膜炎里头包括上百种原因，但你很有可能你不知道是哪种，而你如果一旦弄错了，轻则眼睛失明，重则危及生命。它可以将人的牙神经植入眼神经，这是世界上顶尖的眼科手术。而我国原本有2位能做这个手术的医生，一位是他，另一位是他的老师，但他老师已经90多岁无法再做手术了，而他被砍伤手臂后连最简单的握拳都做不到，更不要说做了高难度的手术了。过这个手完全就是没有知觉，就像是你握着一个冰柱子握了3天3夜的那种，就是冰木了的感觉。但你可能不知道，砍伤他的人正是被他救治好的病人崔振国。我已经给你费了那么大功夫，而且呢，我们当时因为已经知道他在我们科里头另外一个大夫那治了3次，所以还给他省了不少钱。最后眼睛保住了，视力有了，却成了杀我的凶手。如果我当时要不给他费那么大劲，他眼睛看不见，我不就不会被砍了吗？很荒诞吧。有人把这场医闹代价形容为直接让我国眼科领域停滞了几十年。那为何这场医闹的后果会这么严重呢？崔振国为何又要反过来砍杀帮助自己重获光明的医生呢？崔振国最后的结局是怎样的呢？而天才医生陶勇经过这几年的康复训练，是否恢复到之前的状态了呢？如今的他又在做什么了呢？1980年，陶勇出生在江西省南城县的一个普通家庭，因自幼目睹母亲因眼疾所受的苦楚，他心中便种下了要成为眼科医生的种子。这份对医学的热爱与执着驱使着他不断前行，最终在17岁那年，他以优异的成绩考入了北京大学医学部，开启了他的医学之旅。在北大，陶勇展现出了过人的才华与勤奋，他不仅在学业上名列前茅，更在科研领域崭露头角。25岁时，他就顺利获得了北大的医学硕士学位，27岁又成功获得了眼科博士学位。毕业后，他又前往德国海德堡大学附属曼海姆医院眼科做访问学者，他的高超的医术震惊了德国的导师。当他们提出以优厚的待遇挽留他时，他却拒绝了。他毅然决然地回到祖国，决心用自己的医术为更多的患者带去光明。回国后，陶勇迅速成长为眼科领域的佼佼者。他不仅在北京朝阳医院担任眼科主治医师，还成为了北京大学最年轻的博士生导师。他专注于高难度的眼科手术，尤其是骨齿人工角膜移植术，这是一项将患者牙齿根部的神经转移到眼睛上，以恢复视力的前沿技术。在全球范围内，能开展此类手术的眼科中心屈指可数，而陶勇则是中国在这一领域上唯一一个领军人物。因此，其他医院不敢接收的病人全跑到他这里来了。常常是别人这种治疗很棘手，或者是不愿意治疗那些患者，最后就落到我手里来了。所以，在他的医室里总是人满为患。这不仅需要高超的医术，更要强大的控场能力。完了就不停的会有人要插队，要吵要闹，因为如果你脾气特别好，你镇不住那场子，真的那是一个混乱的场面。不过他也凭借精湛的医术和不懈的努力，成功为众多患有严重眼疾的患者带去了光明，被誉为眼科神刀。原来我做过已经15000多个眼科手术了，最多的时候一天做过86个，就是5分钟一个。另外，陶勇不仅医术精湛，医德还非常高尚。他接诊的患者中，除了疑难杂症，还有不少的贫困患者。对于那些经济条件困难的患者，他常常慷慨解囊，减免治疗费用，甚至垫付医药费。累计免费帮助过的病人都有2000多人。就甭从这些穷人身上挣钱了，因为你过不了内心的那一关。下午加晚上，对，你经常到晚上8、9点、10点。因为我一般不愿意限号，就是像病人吧，从外地来，如果你要限号的话，他就在北京找宾馆住，又得好几天的时间，所以呢无形中又增加了他们的费用，所以我一般不限号。然后我们不是神，我们也只能在我们有限的范围里去起到有限的那些作用。在他的努力下，许多原本绝望的患者又重新找回了生活的希望，夸他一句再是华佗都不为过。然而一位患者的出现打断了许多人的希望。2019年11月，
饱受先天性高度近视折磨的农民患者崔振国，在经历了无数次失望后，他经过多方打听到了陶勇医生的高超医术，于是他怀揣着希望与忐忑踏入了北京朝阳医院的大门。他的双眼因多次手术失败而伤痕累累，眼球萎缩，视网膜濒临脱落，情况万分危急。尽管陶勇医生当时身体不适，他仍细心地评估了崔振国的病情，并诚恳地与他讨论了手术的风险与预期效果。怀柔的农民，没有家属，双眼伸下来呢，他是就是高度近视。如果不是我给他治的话，他那个眼睛我相信去了90%的医院是要放弃掉的。陶勇坦言，最佳结果或许仅能保住眼球，保留些许视力。面对这样的前景，崔振国毅然决定接受手术，他不愿放弃一丝重见光明的希望。然而讽刺的是，这位曾言不放弃希望之人，后来却成为了无数人心中绝望的源头。鉴于崔振国的经济状况，陶勇医生不仅精心制定了治疗方案，还主动提出减免部分费用，以解其燃眉之急。然而这场手术难度极大，犹如在两张薄纸间穿针引线。打个比方，如果把视网膜比作卫生纸的话，你把卫生纸上撒满胶水，把它捏到一起，过一年你再把那卫生纸打开，而且还不能弄破，就这么的麻烦。尤为令人动容的是，陶勇医生因长期手术站立而饱受腰伤折磨，背部甚至植入了6颗钢钉，但面对崔振国刻不容缓的病情，他强忍疼痛，全情投入手术。我当时忍着巨大的这个腰痛和手术，我背上还钉着6颗钉子的情况下，给他做了2个小时。最终手术大获成功，不仅挽救了崔振国的眼睛，还帮助他恢复了部分视力。正当众人都以为这是一个皆大欢喜的结果之时，2020年1月20日，一场突如其来的悲剧打破了宁静。陶勇医生在门诊坐诊时，崔振国突然闯入诊室，挥刀相向。陶勇医生在毫无防备之下用手护头，却不幸导致左手肌腱和神经断裂，头部也遭3刀重创，其中一刀险些致命，鲜血染红了办公室，同事们才恍然惊醒。关键时刻，一位同事挺身而出，挡住了致命的头部一击。另一名患者母亲因女儿即将在这次陶医生的手术后重见光明，于是不顾一切地以肉身阻挡凶器。在他们的共同努力下，陶勇医生得以脱险，而凶手崔振国随即被医院保安制服。然而后来对他的审判结果却让许多人不服。当时陶勇医生伤势严重，经过7小时紧急抢救及2周重症监护后，才终于脱离生命危险。但他的双手，那双曾无数次点亮希望之光的手，却永远失去了往日的灵活。这起医闹事件震惊了社会，也引发了广泛的医患关系讨论。崔振国因术后视力未达预期，心生怨恨，竟策划行凶。他忘记了，正是陶勇医生不顾自身病痛，为他带来了光明。就他那个情况已经算是最好的结果，但是他的不宽容导致了我还要付出代价，付出接近生命的代价。我也坦白地说，我觉得我确实这些年胆子比原来更小了。我希望有人告诉我，我能怎么办。经过漫长康复，陶勇医生虽已出院，却再也无法拿起手术刀。这位怀揣天下无盲理想的医生，可能再也无法亲自帮助更多人重见天日。而那位勇敢保护陶医生的母亲得知此消息后悲痛欲绝，他女儿的光明之路也因此蒙上阴影。更令人惋惜的是，陶勇医生擅长的骨齿人工角膜移植手术全球仅少数人掌握，在中国更是仅有他与其师能完成，事发前预约手术者已达上千人。崔振国的一时冲动不仅伤害了陶勇医生，更斩断了上千人重见光明的希望。有人会问，培养一个像陶勇这样的专业医生有多难？先不说天赋和努力，单说这个过程就吓你一跳。首先，你要考入北大医学部碾压 99.9% 的高中同学。其次，你要用卓越的本科成绩超越 80% 的本科同学，由此来争取一个业内权威来当你的导师。再次，你要在从业的10年累计手术 1.5 万台手术的同时，发出就业前2倍以上的核心论文。最后，还要抢在40岁之前拿到一流医学院正教授的职位。而和你竞争的人里面，不仅有在行业里混迹多年的前辈，还有其他医院的在职医生。凡此种种，却皆因一个医闹事件付诸东流。近年来，医闹事件逐年增加，在他们当中有拉横幅或逼医生下跪的，有过于激动直接殴打医生或借助工具打砸闹的，甚至还有带着炸药来威胁的。以往我们将他们统称为医闹者，这些人究竟面目如何？有的医闹者为钱或赖或讹，还有的是无法解释的荒谬。但是我认为，我现在我这件事情已经不是我一个人的事情，而是千千万万这些从医的工作者，他们未来还能不能得到一个很安全的一个就医环境的事情。如果说给大家一种印象，
说医生随便打随便骂没关系，因为他必须原谅，那么这个造成的结果就是什么？医疗环境会崩塌。至于这个崔振国，于2021年2月2日时在北京市第三中级人民法院公开宣判，以故意杀人罪判处死刑，缓期二年执行。许多人认为死缓不足以处罚他的恶，因为如果被判处死缓的罪犯在缓刑期内表现良好，可以减为无期徒刑，之后还可以变，所以存在被改判的可能性。至于如今有没有被执行了，我们也无从得知，有没有清楚的朋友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，谢谢。但另外一个好消息就是受伤后的陶勇在思考以后该怎么办呢，既然不能再像过去那样天天做手术，需要改变方向。他在病床上完成了眼内液检测临床应用一书，三年后又完成眼内液检测临床应用英文版，致力于眼内液精准检测技术的研发和推广。这项技术只需抽取患者眼中的一滴液体，就能快速找出眼内疾病的元凶，为无数患者带来了福音。康复后的他又恢复了出诊，依旧是原来的诊室。或许他并没有走出阴影，他只是不想辜负自己的理想和学识，不想辜负陷入黑暗中的人。因为对于我来说，我最终的想法是要把朝阳医院眼科作为一个整体打造起来。作为我个人，我觉得啊，如果一直到退休那天天天都做手术天天做手术，也做不了几台。但是如果能把团队搭建起来，其实或者是把我的科研项目推广，那样才能够造福更多的人。现在他每周依然会在朝阳医院出半天门诊，一般不看常见病和多发病，只看转诊上来的疑难眼病。而且去年他又重新拿起手术刀，站在那里缝缝补补这个世界。虽然做不了一些高精度的手术，但他的临床经验却是普通医生无法比拟的。医疗之外，陶勇尝试承担更多元的社会角色，不仅是一名医生，还是创业者、公益人、科普大 V 等等。同时他还成立了光芒计划慈善机构，专门为18岁以下患有眼部疾病的青少年提供免费援助。他以另一种方式继续着自己的救死扶伤之路，用实际行动诠释着医者仁心的真谛。万物皆有裂隙，那就是光照进来的地方。在陶勇医生的人生旅途中，这段经历生死的历程不仅重塑了他对医学的理解，更深刻的烙印在他作为一位医者的灵魂深处。他不再是那个仅仅站在手术台前用技术征服疾病的医生，而是成为了一个用生命去感悟、用心灵去疗愈的智者。